大家好，我是 Paul 周一到周五英文研习读，很深刻的觉得这个题目做过类似的，我记得我做过好像西方这个婆媳要是关系弄不好怎么办，跟我们东方人处理起来有没有一样。那这边说的是你要是不喜欢你的 partner 的 family 的话，那这对你来说是不是一个 deal breaker？ 什么叫 deal breaker？ 你知道 deal 的意思有我跟你做一个买卖交易就是一个 deal， 那要是我今天说发生了什么事不开心了，没有 deal 了 ，no deal， deal breaker。所以家人处不好，会不会是两性关系？不然哦，我常讲两性不对。总之就是你跟你的 partner 之间的关系的 deal breaker 呢，是不是呢？所以我们看西方人这个看法。第一个人他说的是，尤其我的标题里还说，要处不来选边站怎么说？你都可以想象嘛，对不对？我跟你妈学哪一个？哎，好，所以这是永远千古男人的这个很困难的问题。我又回到了两性的这个想法去了。我不知道如果今天是一个 gay couple 也会有这样的问题。那哎，我多了一个，我自己有儿子，多了一个儿子，那两个都是儿子，会不会因为这个儿子不是自己生的，然后就对他像媳妇一样酷度？我也不知道哎，或许有 gay couple 可以下面给我一些分享。但回来这里。这个人说 ，It would only be a deal breaker if he didn't side with me when his family is mean to me。所以这里就讲到刚说的选边站到底怎么说。你当然可以说 choose somebody's side， 你用 choose 来当动词，可以。我没有说这样不行，或者 you can be on somebody's side， 好像也蛮通的。但你绝对可以用，绝对可以用 side 这个字当成动词。你看刚这边就有了 ，right？ If he didn't side with me。如果他没有跟我站同一边，当他的家人对我很不好的时候 ，when his family is mean to me， 所以这会是 deal breaker。如果他没有跟我站在这一边 ，side with， 所以 side 是动词，要加一个介系词 with， 就是跟谁站在哪一边，同一边这样子。那 but again， you can choose somebody's side， or you can be on somebody's side， same thing。All right， 然后下面这边说了，如果说她老公或他们啦说了一些。这个种族歧视或者就是污蔑我的话，他就必须要来 step up， right？ 他要 defend me， tell them to stop。这句句 if they say something racist or disparaging about me， disparage 就是污蔑人的这样子， he would have to defend me and tell them to stop。所以他要维护我，叫他们闭嘴。OK， 然后啊，就是有的时候我们讲说你要能化解一个这个糟糕的。争吵中的局面，那个化解要怎么说？你当然可以说 resolve the situation， 可是他用了一个非常生动的动词。So if they are mean to me in front of him, I expect him to diffuse the situation and help us be civil again。这说的不错，这句话。所以如果他们对我很不好，而且是在他面前的时候，所以他就指望了这个男生，因为他这个是有女生的，或者说是反正就是以男生为对象的角色。他在说的，所以我就希望这个 him 来 diffuse the situation。所以这个 diffuse 啊，一般来说是炸弹的那个拆引线，就是 diffuse。因为炸弹的引线就是 fuse， 当然 fuse 这个字有融合的意思，我记得我们都讲过。那 diffuse 呢，就是把炸弹引线剪掉、拆掉，所以把这个 situation 像拆炸弹一样把它 diffuse 掉，用的非常的生动，然后让我们又变回可以文明的沟通 ，help us be civil again，civil 又就是文明的这样子，回到文明人的状态。可以，好，然后接下来看下一个，这个人说啊，你刚刚说的太对了，所以我看到 Reddit 上他们很喜欢用 this。这个 this 就是你刚说的这个对，这个对，这样子。然后他接下来会说他的 ，so this， 然后接下来说 my husband's family are horrible， 所以他老公的家人很糟糕，就是 downright mean。所以这里有一个片语叫 downright， 其实就是 very。所以我们学了 very 之外，有一个非常的一个叫很怎样的一个副词用法 downright 怎样 ？OK， 所以他说 they are very mean， 他们也用 very， they are downright mean。好，所以这个希望你学起来。讲到 down， 我们再多看一个、哦，有个片语叫 down and dirty。那它的意思是什么呢 ？dirty 是脏，难道这个是不好的吗？我翻了一下这个中文的翻译，还真的是什么令人反感，或者是骇人听闻什么之类的。但那、no， 说真的，这个是中文的一些翻译。我找了英文之后，其实不见得是不好的。你看这边有说，好 informal North American， highly competitive or unprincipled。OK， 所以非常的这个高度竞争。好、oh, ，He's willing to get down and dirty, get sling and bun at will, and knowing that some of it will stick to himself
Yeah. Oh, worth steak. OK. 好，所以就是可能手段就是很龌龊肮脏嘛。可是你看他人是 highly competitive or 哦，所以如果说你今天非常的 competitive 的话，你是可以用 down and dirty 来说的这样子。OK。好，所以大概不用特别强调这个片语，但总之只是一个生活中看到人 down and dirty。我以前买过一本书，这本书教你一些 Photoshop 的小技巧，所以那这本书取名取的就很可爱 ，down and dirty Photoshop tricks。我看了我忍不住就想买了，因为这个书看起来就会让人家觉得是一个很容易读的，好，觉得这个作者写这个书应该是很好理解的这样子。好 ，down and dirty。好 ，anyway， 我们再往下看。下面这边，所以他说 I had this happen to me and my partner didn't come to my aid in the beginning， 所以这里一个片语 yeah, 也是我们可以常常在这一种关系中能够提到的，欸，你没有帮我，对不对？所以我跟你妈在那边吵架，你没有来帮我，好，你没有站我这一边，所以来帮忙的话这边用的就是 come to somebody's aid， aid 就协助，所以他说他有发生这件事情，那我的 partner 呢 didn't come to my aid in the beginning， 一开始没有帮我。Cool, OK 啊，对不起，不酷，不是 cool， 但总之 ，come to somebody's aid 这个片语，好，就是来帮谁这样子 ，OK 。然后呢，这就造成他们两个关系很不好。It put a huge strain on our relationship, so we're still together, but to this day, I still think back to that moment and get sad。这边写的并不是他的打字打的，或者说英文可能说不定不是母语也不一定。虽然说我们还是在一起，虽然说他打的有点奇怪，可是他有一个东西没用错，就是 to this day。你看又来了，不是 until today， 所以他自己没有说 we're still together until today。No, until today 是错的。要是你第一次看到这个，我们再强调一次 until today 就表示你前面这个状态持续 until today， 那今天这个时间点就反转了。所以要是我们知道我们在一起 we're together until today， 那就是今天要分手了，今天要离婚了，不是吗？所以我们至今还在一起，只是我想到以前那个时刻我还是会很悲伤，所以他说的是 we're still together to this day， 所以 to this day 才是直到今天并且日后还会继续，这样懂意思吗？好，我们继续看下去，还有一个片语我一定要介绍给你的，那这个人说的话其实下面好多人同意，所以我们把这个人说的读一下下。It matters more if they're heavily involved with extended family, like frequent get-togethers where you have to deal with them constantly. Otherwise, yeah, it's no big deal. OK, 所以这个 NBD 啊，就 no big deal， 没什么了不起的。所以这里说的，如果说就是处不好，跟他的家人，所以这个会比较严重。如果他们有跟自己的家人有持续的这个和在一起的话，到底这家人叫什么东西啊？像我们回，对不起啊，我稍微想把这个观念，把这个观念带回来。你跟一个人结婚，你跟他就是 family 了，对不对？那他的爸妈虽然说也是你的 family， 可是这边在讲的算是 extended family 嘛？因为你看这里出现一个词 ，if they are heavily involved with extended family， 所以到底什么叫 extended family？ 难道翻译成延伸家庭吗？我不知道中文有没有这个词哈，我好像听，还是我自己创造出来的，还是我真的听过？那我刚刚也查过了一下，所以你跟你的 partner 形成的 family 就叫 nucleus family， 就我们讲的核心家庭。那你生的小孩还是你的 nucleus family 的一部分，这样。那你的父母就已经变成 extended family 了，所以你的父母跟你的原本的兄弟姐妹就变成了延伸出去的家庭了，从这一个核心延伸出去的，所以他们今天在讨论这件事情就是 extended family， 因为在讲的是你跟他的家人出不来，谁的家人？当然就是他的父母那一类的嘛，跟其他的亲属。所以他在说的是重点就是你如果他如果你的 partner 跟 extended family heavily involved 的话，那才有问题。就很像常常聚在一起 ，like frequent get-togethers。所以 get together 这个动词片语都可以把它合起来变成名词，甚至可以变复数的 get-togethers。那在这边你就哇，因为他们常 get together， 你就必须要跟他们相处了嘛 ，you have to deal with them constantly。否则的话，事实上没差。好，所以这个片语用的还不错。来，下一个，这个也是一个很不错的一个片语。我们会在里面看到好几个很不错的这个学到的东西，这样我先把它读完。所以他说 ，I am not close with any of my extended family members, as the closest ones were at least a two-hour drive away in any direction.
好，一句一句来好了。所以先第一句，所以他跟他自己本身的 extended family 是都不熟的，那甚至说是连最近的一个都至少是两小时车程，而且是任何的方位。他这个描述非常有趣，所以 你住的地方当然就是中心点，你可能在新竹有一个亲戚，你可能在桃园有一个亲戚，你可能在台北，然后你可能在台南都有亲戚，然后你本身住台中，所以你看是不是从任何方向的都至少要开车开一个多小时，所以大概就是这个概念。所以他说的 the closest ones 最近的这些 extended family 都至少 were at least， 如果今天是一小时车程 an hour drive， 所以 a 2-hour drive 这样就没问题，一个2-hour 的 drive， 这里的 2-hour 应该有一个 hyphen， 不过我们不强求它的文法。So an hour drive away， a 2-hour drive away， 这样子。In any direction， 所以刚刚讲重复一下，就任何方向。Barely know them， 所以几乎不认识。Almost don't know them， and they had no part in raising me on either side of my family， 所以不认识。然后呢，他们没有参与到任何把我带大的过程。They had no part in raising me on either side of my family， 就是。你看每个人可能有爸爸跟妈妈那边嘛，对不对？所以两边都没有抱养大这样子，所以他才强调的是 either side of my family。 I didn't meet one of my first cousins until I was 13 and she's 20 years my senior。 这市场也不令人意外，我们台湾也蛮多这一种。所以他直到13岁才终于遇上了一个他的这个 first cousin。所以这边我们多看一个概念，一个叫 first cousin。哎，我打到哪里去了呀？ Yeah. 所以 first cousin 就是你的表兄弟姐妹、堂兄弟姐妹，因为我们中文还有表跟堂，对不对？那他们的小孩就叫做 second cousin。好，这懂哦。事实上，我知道这个东西还很复杂，有个表超复杂的，好像就是你把这个东西算到两代前跟算到两代后，他们的名字是一样的。我记得我看过这一个，这个很有趣的这个，蛮矛盾的地方，也不要讲矛盾，就是他们 they run out of names， 所以只好把两代上的跟两代下的用同一个名字。So that could get confusing， but it's very distant。 So 好，我们不扯呢，我扯太多了。总之，你搞懂 first cousin 跟 second cousin 大概也已经够了。所以所谓的 second cousin 并不是说距离比较远的堂兄弟姐妹、表兄弟姐妹，不是的，他们是已经是跟你不同一辈了。OK， 好，所以他遇上了一个，终于遇上了一个这个 first cousin， 在13岁的时候，而且啊，你看这边 ，she is 20 years my senior， what the hell？ 什么叫 20 years my senior？ 其实这个文字上不难理解 ，senior 是老，对不对？所以 20 years my senior 就是比他老20岁，所以他13岁的时候，他才遇上了一个33岁的表姐或者堂姐或者堂哥表哥，对不起，这里性别我不知道。OK。所以这边就有一个用法学起来，所以你把那个时间长度，例如说三年、五年之类的，所以他这样讲 20 years， 所以对他来说是20年。要是你有一个表哥大你三岁 3 years， 然后加上 your senior， OK， 听懂意思齁？所以他说的是 20 years my senior。 那如果比你小能不能用 junior？ OK 的，所以这个 expression 把它学起来。好，接下来有时候他的父母就会说了，是 oh so and so passed away啊，什么叫 so and so 啊？所以这又是个片语。然后他就是 and I'm like who 谁啊？啊，他不知道，因为这些远亲都不晓得。然后 on top of this， I have a somewhat estranged relationship with my father。所以刚刚讲这些之外，他跟他爸爸本身还不太亲。所以要是你跟一个谁谁谁是有一个疏远的状态，这里有一个字叫做 estranged。So estranged relationship， 我这个没有打下来，我把它补一下。OK， 所以 my father and I are estranged， 这样就还不错，就是我跟爸疏离的，这样疏远了。所以你后面要不要加 relationship 大概无所谓，总之 estranged 这个形容词应该是没问题的。 estranged 不难背，因为里面有 strange 这个字嘛， strange 不就陌生或奇，或者是、哦、陌生可以啦，这样子奇怪的现在可以翻译的过去。 OK， estranged。 好，所以他自己本身跟父亲也蛮 estranged 的。那刚刚的 so and so 再补充一下，就他爸哥他父母跟他说，哦，那个谁谁谁死掉，那个谁谁谁的英文叫什么谁谁谁，所以这个谁谁谁就叫 so and so。 OK， 所以这个是用来 so， 我把这个字典的这个 definition 读给你听，因为我是字典 copy 下来的，所以它有一些连结。 So 这个 so and so used instead of a particular name to refer to someone or something， 非常的清楚。所以你用这个东西来
就取代了讲任何讲一个特殊的真正的名字。好，说啊那个吴什么什么，哦，不用，你就讲谁谁谁就好了。好，那个 so and so 这样子，所以也不一定是人，也可以是 something。OK， 而且特别是当这个人并不重要的时候，或者你已经忘掉了的时候，然后我们讲那个谁谁谁一定是忘掉或者不重要嘛 ，right？So especially when the real name is not important or you have forgotten it， 那就算了这样子。好，所以这里还不错，我们大概就看完了。其实，好，当然下面还有一大堆啦，不过我们就不看了哈。那所以对他们来说大概是这样子的，他们觉得那跟我们这个。华人也差不多，要是你不帮我的话那就不行。欸，不对哦，有时候我们会觉得说，就我讲我们传统的概念嘛，对不对？ So everybody knows about this. So if you're a female, you are marrying into a family, right? So when you are married into that family, you are somewhat expected to tolerate things, right? 所以你会被指望着你要去容忍很多事情， right? To tolerate,you know, treatments that you're not familiar with or you're not comfortable with, and you're supposed to just take it in, because this is what our culture demands us to do. 所以这是我们的文化要求我们去做的事情。But I guess times have changed. 但我觉得这个时代也不一样了。今日，这个像尤其我第一段婚姻是娶了一个香港人，那他就对这个婆婆啊，雪，我不小心开始讲我自己的故事了。但总之啊，他就不喜欢我妈妈。说实在，我妈也不喜欢他。所以我觉得这个跟他最后的分开也是刚好而已，说实在的。好， I'm not going to talk too much about me. So maybe a little bit of information, but the rest you're 剩下的就你继续看我的这个课，可能不小心我就会再多讲一点吧。Well, you shouldn't be interested in this anyway. 好啦，不扯了不扯了，我是 Paul, 我们下次见。